Surprise！台风历险记夏日特别篇来了，这次是九位小伙伴一起开始的旅程，祝他们五运昌隆。泰宇，欢迎来到我开设的台风岛。充当一天的幼儿教师，当然这个忙也不会白帮的，如果能顺利完成任务的话，会给你们奖励的。哇，我们不想理你了，答应你，我们想快点见到。对，今天我们来老师好，老师好。那我给大家准备了接风的饮料，哦、谢谢大家可以每人选一杯。我可以选那杯牛奶， like、你要什么思绪？牛奶。哎，来牛。麒麟哥，你要什么？你要什么思绪？我好，那哦，这大家再来跟我参观一下幼儿园吧。OK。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幼儿园的标志，小台风幼儿园。老师，刚才你们有拿到自己的饮料吧？对，就是你们拿到的，就是种类是不同的。拿到相同种类的老师，你们是组成一组，要完成今天咱们一日幼儿园老师的任务。啊，我给你们整理出来了，今天要完成的任务是从早上9点到下午5点，你们可以自己来分配任务，看哪一组。进行完成每一项，现在可能能听到一点点声音。嘘。Oh my god！ Oh, 我们来，怎么样？好，来，我不叫是你，切，台风baby我。有谁想？
子一般的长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选班长有谁了？好，我们选出最后一个举手的班长。举手。不用朋友说吧。好，决定了。不用朋友说吧。好，决定了，班长就是你了。好，来，选小组长。小组长，你们这组。等一下，你们这组谁最调皮，谁最话多，谁最不乖？好，这是你的小助手，你要以身作则。你们这组，哎，那个什么，看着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刘晨莹，那你当这组的小助手。谁最不乖，最爱闹，最爱吵，最爱说话的？你们担任这个大人吗？最希望谁当小组长？那你先开始。好，薛子珊。好，薛子珊一票。两票。好，你呢？在他们三个人中，他们三个人中，不是。你选一个吧，小组长的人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们的班长同学是那个何美希，都认识他吗？以后他说话。你们要遵守哦。有时候还是要听人的。谁是小组长？报出自己的姓名。小组长举下手呢？举下手。举下手，每一组的小组长举下手。请小组长举下手。原地举个手掌吗？你小组长是谁啊？举下手啊。那小组长。班长。好。班长快回来，你要以身作则。班长。好，你们要记住，这是你们每一组做好。要不要把屏幕划了？等一下，我开关一下，你们想要积木吗？想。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不好看吗？
看老师。好，开始上课。有没有一岁的小朋友？没有。好，你那是第一册，不是一岁的小朋友。你们知道礼仪是什么东西吗？讲究礼仪。对，这样是不是很不礼貌？对，所以说我们应该是很不喜欢这个人，是不是？对，就直接被别人推开了。对，然后看我们这个哥哥来演示一遍。我再演。好，好，这次演的是正确的礼仪。对，开始。你要干嘛？啊，谢谢，哎、谢谢，对不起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谢谢。这样你就会。在别人的第一印象里为你留下好感。你们洗手是怎么洗的？举手。好，就是你洗手是怎么？别穿了，一边玩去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呢？打飞沙。像他这样，像他这样的长袖，所以说你要像我这样，先把衣袖这样挽起来，然后再去洗手。都知道扶不起来，你有钱？你来看看，我就是那个小男孩。来，我自己拔。好，鞋带掉了。哎呀，鞋带掉了。然后呢？有眼。说呀。然后。啊，就飞了，有事吗？啊！然后就飞了，飞了是不是很危险？鞋带掉了，鞋带掉了，踩到它，啊，就摔倒了，是不是？这为什么会摔倒呢？因为你鞋带掉了。鞋带为什么要松呢？因为没系好。哈哈哈！这是礼仪。上课时候不要讲话，认真听老师讲也是礼仪。见到人微笑，你微笑，他微笑，这世界更美好。脸部的表情图，来，我让你做动作。好啊，大哭，大哭。三个，走吧。哇，你带了两个大哥。
是因为成绩很张美琪对吗？你是张美琪吗？好，跟我走，你妈妈在。哦，你爷爷在找你。李美豪，好。奖励就是明天你们可以去露营。露营？露营？露营呢？露营有什么？